四千金大笑之歌，四个小女生用童音配合着幽默的动作，让人看了也忍不住哈哈大笑。网友光看不过瘾，干脆自己也来模仿自拍。这是台大女生版的大笑之歌。还有型男搞笑版，主角加上自己设计的有趣台词，目前这首大笑之歌已经在网络上突破20万人次的点阅率。您烦闷吗？不妨也来大笑一番吧。台新闻综合报道。